在一家动物收容所的安静角落里，一只悲伤的猫咪名叫汤米，它不断哭泣，哀悼着失去主人的痛苦。汤米的家人因为自己也被悲伤压垮，不得不把它留在收容所，却不曾想到汤米撕心裂肺的哭声在夜晚中回荡。一天，当富有同情心的兽医阅读汤米项圈上的标签时，他的脸上露出震惊的表情。汤米的前主人怎么会错过这个？格林医生戴上手套，慢慢走向猫咪蜷缩的角落，拿着零食试图诱导它。他知道自己必须再看一眼那个项圈。当汤米伸出爪子去拿零食时，兽医再次看到了那行字。天哪！他低声说，立刻叫来了他的助手。他真的看清楚了吗？他不仅看到了汤米主人的名字，还看到了别的什么？兽医助理玛丽跑进房间，脸上满是警觉。格林医生，怎么了？他一边问，一边从他和汤米之间来回打量。汤米依然蜷缩在角落里。是这样的，格林医生还没说完，玛丽打断道，你确定那个把他送来的人说他的姓是卡特吗？玛丽皱着眉头说道，是的，她是他的妻子。他说他的名字是玛格丽特，他的名字是弗朗西斯。怎么了？他慢慢靠近，试图弄清为什么格林医生看上去如此困惑。兽医终于回答道，因为这上面写的不是这个名字，但项圈上的名字是谁？更重要的是，这暗示了什么关于汤米真正主人的信息呢？兽医斯科特。格林从小就对动物充满了热情，他一直喜欢照顾它们，虽然一直为它们短暂的生命感到难过，如今他却感到这种短暂或许是更为仁慈的命运。当玛格丽特·卡特把她已故丈夫的猫汤米带来时，汤米因为悲伤而难以安抚。几天前，这只可怜的猫失去了主人。根据将他带来的家人所说，汤米从那时起就一直哀鸣不止。尽管家人们一开始不愿将汤米留在收容所，但他们实在无计可施。汤米只听弗朗西斯的话，而如今弗朗西斯已经不在了，他们完全不知道该如何照顾汤米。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会回来接他的。那位年长的女士一边擦去眼泪，一边说道，那是一个令人心碎的场景。但斯科特明白他为什么这样做，他在自己的悲痛中根本没有时间好好照顾汤米。至少斯科特认为他是因为这个原因才把汤米送到了收容所。斯科特医生将汤米带到了一个犬舍，找到了一个空位后，便从运输箱中把它放了出来。汤米慢慢走了出来，靠在墙边，依然在哭泣。那是一个令人悲伤的场面，但斯科特担心自己也无能为力。他迅速把毛毯留在了运输箱里，和汤米一起放在那里，然后把箱子还给了玛格丽特小姐。斯科特医生为把汤米留在那里感到不安，但他必须先完成与玛格丽特小姐的手续。他们签署了剩下的文件，以便将汤米的照顾正式转交给斯科特医生。然而，斯科特并不知道未来会有多少麻烦。如果他知道的话，可能会更详细地询问玛格丽特关于汤米的过去。最重要的是，斯科特从未听过一只猫哭得这么厉害。虽然一只刚失去主人的动物表现出悲伤并不罕见，但这显然与他之前经历的任何事情都不一样。我要去看看汤米，斯科特对助手玛丽说道。此时他完全不知道自己即将发现什么奇怪的事。斯科特在犬舍里找到汤米，他的爪子捂住了自己的脸。斯科特蹲下来，查看是否有任何异常。这时他注意到汤米的项圈仍然扣在脖子上，该把这个取下来了。斯科特自言自语，慢慢且轻柔地将手放到猫的脖子上，准备解开它的项圈。
就在此时，汤米突然发出一声刺耳的尖叫。斯科特刚一碰到项圈，汤米似乎从他的抑郁状态中惊醒了，尖叫一声后，迅速跳开，躲到了笼子的角落里。汤米蜷缩成一团，发出一声嘶吼。斯科特愣住了，双手半悬在空中，害怕自己会伤到汤米。你为什么不让我摘掉你的项圈呢？斯科特喃喃自语。他还看到了项圈标签的一瞥，他忍不住感到困惑。我一定是看错了，他喃喃自语，眼睛一定欺骗了他。因为他本可以发誓自己看到了标签上不同的名字，而不是玛格丽特已故丈夫的名字。然而现在有一个更紧迫的问题，汤米是不是在不知不觉中受伤了？斯科特慢慢靠近，声音温柔，试图安抚这只受惊的猫咪。嘿，汤米，没事的，他低声说道，慢慢伸出手去触碰项圈。汤米的眼睛眯了起来，迅速嘶叫着，用爪子猛地挥向斯科特的手，利爪几乎擦过他的皮肤。斯科特立刻缩手，意识到强行行动不是办法。这只猫的信任不会仅仅通过坚持赢得，而是需要理解和耐心。斯科特虽然有些挫败，但并未气馁。他站起身，拍了拍裤子上的灰尘。他需要一个新的策略，走出犬舍。他思考着汤米的行为，这不仅仅是因为悲伤。汤米似乎对某些东西表现出领地意识，带着一个新的想法。斯科特走向储物室，希望改变战术会带来更好的结果。汤米的哭声充满了房间，但当斯科特再次走进来时，声音变得柔和了些。这次他带来了零食和玩具。再试一次吧，伙计，斯科特轻松地说道。他知道赢得汤米的信任至关重要。他慢慢地把零食放在犬舍门口，然后退后，给汤米留出空间。这是一个等待的游戏，耐心是关键。斯科特看着汤米，猫的好奇心被激起了。他慢慢地向零食靠近。汤米的眼睛在斯科特和零食之间来回扫动，判断是否安全。最终，汤米伸展身体，小心翼翼地嗅了嗅，然后吃掉了零食。斯科特保持不动，脸上露出温柔的微笑。这次小小的胜利让他觉得这是一个突破，一步步走向理解汤米封闭的内心。当汤米享受着零食时，斯科特轻声说起了自己宠物的故事，试图通过语言建立联系。渐渐的，汤米舒展了身体，放松了下来。斯科特知道，未来的道路漫长且充满挫折，但正是这些时刻，当理解开始架起人与动物之间的桥梁，激发了他帮助汤米疗愈的决心。斯科特再次尝试，这次更加坚定。汤米虽然稍微放松了一些，但还是让斯科特很难看清项圈。项圈在视线之外晃动着，汤米好奇地歪着头，而斯科特则试图找到一个更好的角度。挫败感夹杂着好奇心，这个项圈到底有什么重要的东西，让这只猫在他试图取下它时变得如此具有攻击性？斯科特改变了策略，递上一块零食，摆在一个角度上，让汤米不得不抬头。当汤米伸长脖子时，斯科特终于看清了标签上的字。看到的瞬间，他的心跳漏了一拍。天哪，他低声说，难以置信的语气充满了他的声音。金属牌上刻的名字，完全出乎他的意料。这个发现将改变一切。斯科特不再犹豫。玛丽，你能过来一下吗？他的声音带着紧迫感。玛丽立刻赶来，看到他的表情，他从担忧变成了警觉。怎么了？他问道，眼睛在斯科特和汤米之间来回扫视，感受到了空气中的紧张气氛。斯科特正在拼凑一段看似越来越复杂的谜团。玛丽，你知道玛格丽特的全名吗？
我们确定他们的姓是卡特吗？斯科特的问题接连不断，他的思绪飞快转动着。玛丽显得有些震惊，脸上写满了困惑。我得去查查文件。怎么了？他问道。看到斯科特专注的神情，愈发好奇。那个名字不在标签上，斯科特回答，声音中夹杂着疑惑和担忧。玛丽的眉毛一下子挑了起来，满是惊讶。不在标签上，那是谁的名字？他的话突然停住了，意识到其中的含义。我马上去查。说完，他转身走开。汤米真正主人的谜团正逐渐揭开，所有的线索才刚刚开始拼凑起来。斯科特努力想看清那磨损的项圈上的名字，但这感觉就像试图解读刻在学校课桌上的字迹，几乎不可能。再加上汤米为了一块零食而动来动去，让斯科特根本无法看清。挫败感越来越强烈，这个项圈似乎是解开一切的关键，但他无法理解上面刻的任何字。玛丽很快回来了，脸上带着消息。没错，他们的确姓卡特，全名是玛格丽特·伊丽莎白·卡特·梅森和弗朗西斯·安东尼·卡特。他确认道。斯科特的脑海中一阵混乱。标签上的名字和玛丽所说的怎么会如此不一致？这就像试图把方钉塞进圆孔里，一切都不对劲，什么都对不上。看到汤米紧紧护着他的项圈，斯科特简直无法忍心把它拿走。很明显，对汤米来说，项圈就像一个孩子的心爱毯子，意义非凡。所以斯科特退缩了，决定不再搅动事端。他关上了汤米的笼子，希望他独自一人也能没事。无论如何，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处理。回到办公桌旁，斯科特开始扮演侦探，像在寻找埋藏的宝藏一样，深入研究汤米的档案。每一次诊所的就诊记录都是一条线索，引导他更接近自己迫切想知道的答案。而下一站就是卡特家的地址，这是他这场寻宝之旅的下一个目的地。他知道要面对面解决这个谜团。留下汤米后，斯科特出发去卡特家，感觉自己像个电视剧里的侦探，只是少了酷炫的背景音乐。他有一个使命，就是破解这个案件，同时尽量不让汤米再多受刺激。在匆忙离开前，斯科特引起了玛丽和亚拉的注意。我出去一会儿，有事打电话给我，好吗？他说。他们点头示意，已经习惯了斯科特的突然离开。最后检查了诊所的一切都没问题后，他走了出去，感觉自己即将揭开一个大秘密。坐进车里，斯科特在 GPS 里输入了玛格丽特夫人的地址。项圈的谜团像一块无法拼尽的拼图片，困扰着他的思绪。当车子启动时，他的脑海里充满了如果和也许的乱象，所有都围绕着那个模糊的标签。那些划痕下到底隐藏着什么？在开车的同时，斯科特的思维比车子跑得更快。为什么汤米的标签上名字被划掉了？有什么巨大的秘密需要被物理抹去？他的思绪越转越快，脑海里浮现出各种可能的情景，甚至猜想汤米在进入他生活之前，可能已经卷入了一件大事。每一个猜想都比上一个更疯狂。他的脚在油门上也越来越重，急迫感加速了他的速度。想着汤米的年龄，斯科特意识到这只猫有着许多未曾讲述的故事和冒险。猫大约有10岁，但在诊所的记录却只有6年。这只让他的过去显得更加神秘。这种未知更坚定了斯科特的决心，他必须知道真相。当车子停在那栋大宅前时，感觉如梦似幻，仿佛走进了故事书。卡特家庄园高大而寂静，仿佛在墙内隐藏着秘密。斯科特把车停好，心跳加速，
既紧张又兴奋。他走向前门，带着一种强烈的决心敲了门，迫切想揭开汤米的过去。门吱呀一声开了，门前站着一位女士，显然不是玛格丽特。斯科特有些措手不及，但迅速解释道：“你好，我是来找汤米的，玛格丽特的猫。我真的需要和他谈谈。”他的声音带着希望和紧迫感，希望这位陌生人能理解他此行的奇怪之处。“哦，妈妈现在不在家。”那位女士是玛格丽特的女儿。她的语气虽然对这次突然的拜访有些意外，但却很温和。“不过，也许我能帮上忙。”她提议道。斯科特感到有点尴尬，被这个突如其来的情况打乱了阵脚，但这个提议太诱人了，无法拒绝。或许这正是他需要的突破口。感到有些不自在，斯科特犹豫了一下，问道：“我能看看一些家庭相册吗？也许是6年前左右的。我在寻找一些关于汤米的线索。”这个请求连他自己都觉得有点奇怪，但简妮似乎并不介意。当然，虽然这个要求挺不寻常的，但我们看看能找到什么吧。他说着，带他走进屋内。简妮离开去找相册，留下斯科特独自在这宏伟的玄关里。他不禁四处打量，吸收着这座宅邸的庄严与历史。他的目光游走，最后落在一幅画像上，仿佛画像中的人正凝视着他，似乎这座房子的每一面墙都藏着未讲述的故事。站在这里，被卡特家庄园的富丽堂皇所包围，斯科特感到一种奇怪的与过去的连接，仿佛踏入这扇门就进入了另一个世界，每个角落都低声诉说秘密，每幅画像都有故事的世界。他等待着简妮，心想那些相册会揭示什么关于汤米神秘过去的线索。被画像吸引着，斯科特不由自主地走近，仔细观察那定格的瞬间。那张照片里是玛格丽特和弗朗西斯，他们正满怀爱意地拥抱着汤米。这幅幸福的画面不言自明，汤米的项圈清晰可见。斯科特靠近，希望解开围绕在汤米脖子上的谜团。他仔细观察照片中的细节，汤米的神态让他印象深刻。这只猫看起来极其满足，沉浸在家人的爱中。项圈和斯科特之前费力辨认的那个一模一样，只不过这次汤米不再动来动去，他可以仔细辨认那被刮花的字母。就在庄园的宁静中，项圈上的秘密开始一点点揭开。斯科特能辨认出的字母，与弗朗西斯或玛格丽特的名字都对不上。这一发现让谜团更加复杂，将斯科特更深地拉入了汤米的过去。他脑海中不禁浮现出疑问：这个项圈背后究竟隐藏着什么故事？正当斯科特陷入沉思时，楼梯上传来了简妮下楼的声音。她手里拿着一本书。斯科特转过身，心中既感到轻松，又充满期待，想着他寻找的答案是否就在简妮手中的那本书里。简妮停下脚步，目光定在斯科特身上。你为什么对那张照片这么感兴趣？他的声音带着一丝好奇。斯科特一时不知如何回应，他思考着自己该透露多少，不想深入讲述自己到这里的真正目的。他本想编个谎言，但最终决定说实话。斯科特略显紧张，还是选择了坦诚。我只是被汤米的故事深深吸引了，尤其是他失去弗朗西斯后的情况。他挠了挠背，简妮的表情缓和下来，一丝悲伤掠过他的脸庞。斯科特赶紧补充道：“对了，也为你的损失感到抱歉。”他觉得这样表达对他的哀悼是合适的。简妮似乎被斯科特的真诚打动了，把相册放在了旁边的桌子上，走进了那张照片。我爸是在汤米被车撞后发现他的，当时他非常害怕，
花了好长时间才让他平静下来。他回忆时，声音里带着一丝怀旧。斯科特听得入迷，汤米在这家人中经历的生死故事让他的好奇心更强了。那弗朗西斯为什么不直接带汤米去看兽医呢？他问道。简妮轻笑了一声：“哦，他是过了。但汤米只要一看到车子，就会惊慌失措，总是跑去藏起来。最后还是在家里照顾他更容易些。”斯科特点了点头，理解了汤米的困境。汤米的恐惧使卡特家成为了他的避风港。简的下一句话让斯科特有些措手不及。这一切发生在6年前，他从那时起一直和我们在一起。简边说边看着照片，斯科特的思绪飞速旋转。6年，这个时间线为汤米过去的谜团增添了另一层复杂性。他对汤米在卡特家之前生活的理论和猜测，一切都变得更加复杂，但也更加迷人。就在他们翻到一页展示汤米的照片时，斯科特的目光集中在了猫脖子上熟悉的项圈上。他询问道：“汤米一直戴着这个项圈吗？”他希望能发现更多有关项圈的来源。简皱了皱眉头，思索了一下，然后点了点头：“是的，他一直戴着。”这一确认更加激发了斯科特的兴趣，将过去和现在通过一块简单的皮革联系起来。斯科特更深入地问道：“你记得有没有人可能在你们家之前拥有汤米吗？”简迅速摇了摇头，明显很困惑。他们继续翻阅页面，每一张照片都是汤米与卡特家生活的一个片段，但没有一张揭示他在他们之前的生活。然后他们发现了一张突出的肖像，其中汤米的标签清晰可见，没有被现在的抓痕所损坏。斯科特的心跳加速了。“我可以借用这张照片吗？它可能帮助我弄清楚如何帮助汤米。”他解释道，声音中带着希望。简犹豫了一下，但很快同意了，信任斯科特会在承诺归还的情况下使用这张照片。拿到照片后，斯科特感谢了简，并急忙回到车里。他的脑海中充满了可能性。标签上的清晰名字像是指引他找到汤米困境解决方案的灯塔。他急忙开车回到诊所，迫切想要实施他的计划。谜题的碎片终于开始拼合。斯科特决心为了汤米的幸福，看到他最终解开。回到诊所时，斯科特感到一阵决心的冲动。照片现在是关键证据，可能是理解汤米过去的突破口，并希望缓解他的痛苦。每行驶1英里，斯科特的决心就更加坚定。他即将揭开汤米领地行为背后的真相。斯科特一进诊所，玛丽和雅拉就围了上来，急切地问问题。斯科特毫不拖延地将照片摊在柜台上。“看看这个。”他说，指着项圈上的清晰名字。他迅速将汤米与卡特家的故事以及他的理论告诉了他们，即汤米在这一切发生之前可能还有另一个主人。斯科特向卡特家解释了他的来访，讲述了简分享的汤米被救的故事以及照片中的揭示。他指着照片上的名字，这里写着艾米丽·哈林顿。他提出，汤米对项圈的依恋可能源自他小时候和艾米丽在一起的时光。玛丽和雅拉更近的倾听，显然对这个逐渐揭开的谜团感到好奇。斯科特转到电脑前，带着希望和期待输入了名字。很快出现了一个资料：艾米丽·哈林顿住在一个小镇上，时间线完全吻合。这感觉就像宇宙终于开始将汤米的过去拼凑成更清晰的画面。斯科特毫不犹豫找到了一个电话号码，并拨打了出去，心跳加速，向艾米丽解释情况很棘手。他能听到她电话里的困惑：“我可能需要你帮忙找一只可能曾属于你的猫。”
他说。经过片刻的沉默，艾米丽同意过来。出于对这个意外电话的好奇，挂掉电话后，斯科特无法抑制心中的激动。他是不是即将让汤米与一个失散已久的主人重聚呢？诊所里充满了猜测和希望。玛丽和雅拉都面带支持的微笑，等待艾米丽的到来。每分钟都显得格外漫长，因为他们设想着可能马上就要发生的重聚场面。艾米丽小心翼翼地走进诊所，每一步都充满不确定感。斯科特感受到她的担忧，迅速解释了情况，希望能让她适应这个意外的情境。他们一起走向汤米的犬舍。艾米丽稍微落后，好像对眼前的真实感到不确定。斯科特走进去时，汤米的叫声停止了，将紧张的沉默变成了电光火石般的期待。然后看到艾米丽后，汤米的举止发生了变化。他犹豫了一下，然后慢慢的，带着一种小心翼翼的好奇心向她靠近。这一刻充满了无限可能，所有在场的人都默默注视着。艾米丽伸出手，动作小心翼翼，但当汤米嗅到她的气味时，识别的火花闪现。他用头碰了她的手，在安静的房间里发出响亮的呼噜声，标志着一个既令人难以置信又温馨的重聚。艾米丽震惊且欣喜，几乎无法控制她的情感，眼泪流下脸庞。艾米丽讲述了6年前在一次家庭搬迁中失去汤米的辛酸故事。她的话描绘了疯狂寻找、分离的痛苦，以及最终沉重地接受他的失落。斯科特听得深受感动，对他的情感依附和命运的安排深感触动。他们真挚的重聚被雅拉的到来突然打断。他宣布玛格丽特·卡特在诊所里，显然对斯科特拍的照片感到不安，气氛紧张起来。大家准备面对玛格丽特到来的影响和必然会随之而来的微妙对话，交织着汤米旅程的过去和现在。艾米丽和斯科特带着复杂的心情走向前台，玛格丽特站在那里，她的表情充满了悲伤和困惑。艾米丽和玛格丽特见面时，空气中最初充满了不确定感。然而，当他们分享各自的故事时，一种意想不到的温暖在他们之间绽放。谈话中充满了对汤米的共同回忆，从尴尬转为温馨，弥合了过去与现在的间隙。艾米丽带着一丝怀旧的声音回忆起汤米在她童年中的快乐，他在搬迁的动荡中是他的光芒。玛格丽特则分享了发现和照顾汤米的故事，生动地描绘了她和已故丈夫找到汤米的那一天。他们的故事通过汤米的旅程交织在一起，编织成了一幅充满爱与失落、联系与机缘的挂毯。这个决定并不容易，但显然汤米有2个深深爱着他的家庭。经过深思熟虑，艾米丽和玛格丽特达成了一项令人欣慰的协议：汤米将拥有2个家，与他们共享。这一决定源于爱与相互尊重，凸显了汤米与2个家庭之间深厚的纽带。玛格丽特反思了最近的事件和她丈夫的去世，表达了她希望在处理好自己的事务后继续见到汤米的愿望。她的话语充满了悲伤与希望，与在场的每一个人产生了共鸣。这是她对汤米的爱的一种见证。这种联系超越了境遇和悲痛。艾米丽理解并支持这一安排，欢迎将汤米重新融入她的生活，同时尊重他与玛格丽特的关系。斯科特看着这一协议的达成，感到满足，对自己在修复心灵和带来真正庆祝汤米非凡生命旅程的解决方案中所发挥的角色心怀感激。看完以上这个故事，你有什么想法吗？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观点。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欢迎点赞、订阅并分享我们的频道，
以上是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下个视频见。